接下来这起事件可能会演变成中日的外交交锋，是一名日本的50多岁男子在中国大陆被逮捕了。那么根据日媒的报道指出，由于被控，北京政府指控涉嫌违反间谍罪，引发了日本的强烈关注。那么大陆外交部证实这项消息，还说犯罪者必须依法追究。 中方有关部门本月依法对一名日本公民采取了刑事强制措施进行审查。该日本公民涉嫌从事间谍活动。政府としては、本拘束事案が判明して以降、中国側に対して当該法人の早期解放を強く求めてきています。 公民在海外公然被捕，日本是呼吁北京要尽快释放。据了解，这名男子是日本制药巨头安斯泰来的干部。至于为什么会和间谍活动扯上关系，具体犯案的经过目前大陆还没有详细的说明。只不过自从大陆实施了反间谍法之后，就陆续有在当地的日本人被拘捕。8年来，至少17个人被捕，这也让长期在当地投资的日本企业感到担忧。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